铺盖还给我。你说今天早晨又在我那儿打的皮臭醒了吗？一的气没地方撒，就能按照我的铺盖装。夏天关我的空调，冬天放我的铺盖。你说每个哪个的妈的性格有你弄的怪？别个那些人起床噻，都是在破天起就是惊醒，我就是遭尿胀醒、遭恶心、遭冷醒、遭闹醒、遭你打醒。醒了还不就说，早饭还要喊我起来做，我为啥子见不到婆呢？那个媒婆看到了你都不敢开枪，那是一个3对的人，都晓得你最混，所以别个媒婆都不敢来守媒，守得不好可能就要找你吹。我今天先把这儿分手吹一阵。不。